嘛，愛記起贊購、起訂閱、起刷介紹給你所有的朋友哦。嘿，大家好，我是美食水芊芊。等一下，雨真的太大了。今天呢起了一個大早，雖然下雨天有點看不太出來，但今天呢我們要來一個早餐店巡禮。因為大家去早餐店的時候，通常是不是都會點一些固定的品項？但是其實現在的早餐店呢，都還蠻華麗的，都有一些特殊的品項。所以我這一次在 Threads 上面特別找了網絡上網友們推薦的早餐店，然後是我平常不會點的品項，究竟味道是怎麼樣？就跟着我一起來開箱吧 ，Go！好久沒吃早安美之城，它現在的點餐好高級，你要用 QR code 點餐。哇，我剛才還在想說，是不是應該去跟他拿筆？結果沒想到是 QR code 點餐。然後我看了一下網絡上大家的推薦，藍莓佛卡夏，然後跟蛋沙拉佛卡夏，就那邊的 Threads 的文章，我看到沈在下面說他們的蛋沙拉很厲害，我就想說，好，那我就來試試看。薯泥丹麥，然後一定要加半熟蛋，3杯雞鐵板麵，然後有指定一定要，哦天哪，好像是點星巴克有一些好多小秘訣。OK， 我送出了3杯雞鐵板麵可以換成烏龍麵加30塊。來試試看，是有茶葉味的那種，有點像五十嵐的四季春。平常呢，就會這樣子把它綁起來，然後就不會飄來飄去。我以前其實有開過早餐店呢。其實早餐店如果你看到他賣的那個品項很多啊，你要非常的感謝他，因為賣的品項多，等於他囤的貨會蠻多的，而且你又要很早起，然後收碗的時間又很久，所以我覺得早餐店的人都非常的厲害。大家去點早餐的時候，請記得對店員好一點，再不，謝謝。3杯雞鐵板麵，然後把油麵改成烏龍麵，因為我看大家都推薦，所以我想要試試看。不是我们。我其中一個不是很習慣這個是有一些是震動 OK， 可是如果是聲音，我常常會就是耳包，我會聽不懂是我的還是其他人的。那3杯的那個味道都有出來。然後它的烏龍麵的麵條口感其實算蠻 Q 的，它算是比較不會去吸醬汁的類型，所以你在吃的時候你就不會覺得太油或太厚重。不過它本身醬味是重的，我覺得大家要改烏龍麵了，因為我看到有人說他覺得這個品項很油很膩，但我在想應該是因為沒有換麵的關係，因為它本身口味上比較重，所以如果換了之後我覺得會比較加分一點。大家有沒有覺得角度很怪？因為呢，它桌子比較小，所以沒辦法拉到太遠，大家就會覺得有種很仰角看我的，很俯角看我的感覺，仰角、俯角、仰角，很仰角看我的感覺。我們的另外2個來了，但是先等一下，慢慢來。不過我想，大家覺得口味上很重，會不會是因為早上一開始就點這個啊？因為如果你是中餐吃，應該還行。早上吃的話可以改烏龍麵，它因為它煮的比較乾一點點，所以它有扒住那個麵條，只是油麵它會吸進去，可是烏龍麵比較不會，所以看你喜歡哪一種類型的。然後接下来我們來試試看它的薯泥丹麥加半熟蛋，然後也是網友推薦的，給大家看一下。哇，它其實煮得很漂亮啊。旁邊的人在討論說健康餐、澱粉類怎麼樣之類的，我在旁邊吃這麼多澱粉，總覺得哪裡怪怪的。綠豆。很想解答，但是有時候口餅級的人好不好？食物是很認真了解的。那薯泥真的蠻好吃的，它是吃得到塊狀的馬鈴薯，然後跟泥狀的都有，所以你吃起來不會覺得無聊，還蠻有口感的。就是它整體吃起來有點奶油香。然後蛋香跟那個薯泥本身有點甜甜的那個味道，我覺得還不錯，蠻清爽的。但我看到別人推薦點，它是加半熟蛋，然後有點就是整個那個蛋黃包住那個薯泥。之前在酒喝酒的時候，
那薯泥就蠻好吃的。我本来想象中是会很綿密、滑順的那種，很細緻的薯泥，但因為它加了口感之後，你在吃的时候其實不會無聊的。我覺得薯泥蠻符合我吃早餐會喜歡的味道，不要那麼重的，然後吃起來蠻清爽的。薯泥本身真的好吃，我覺得如果我看到薯泥的品相可以點。我來吃看佛卡夏，這個就是大家強推它的蛋沙拉佛卡夏。它的佛卡夏蠻好吃的，孔洞虽然大，可是吃起来你不會覺得乾。然後它的那個迷迭香的味道跟有一點橄欖油的感覺蠻剛好的，配上它裡面的蛋沙拉，它也是那種它有塊狀，然後也有泥狀的合在一起，這個蠻好吃的。這個我喜歡，因為是超級面包控，所以我對佛卡夏比較還好一點點。但這個佛卡夏是我可以接受的，而且其實我们有擺了一下再咬它，可是它外面的脆度還蠻，就是還是一樣有維持。因為我本來有點擔心蛋沙拉的口感比較軟，就是它比較不是有咀嚼感的類型的那個食物，所以呢，在搭面包的時候，我本來有點擔心它吃起來會不會整體都軟軟的。因為它選佛卡夏，所以外面有點脆度的時候，你就會覺得增加豐富它嘴巴裡面的口感。这個應該是我下一次如果來會想要點的品項。然後這個是藍莓乳酪佛卡夏，最後用甜點做結尾。跟拉雅的藍莓乳酪的味道有一點點像，但顏色有點不太一樣。我比較喜歡蛋沙拉那個，但它本身藍莓醬的味道我覺得還不錯，因為它酸的味道跟甜的味道都還蠻剛好的，所以你就不會覺得有點過。但我覺得藍莓乳酪可能要配的麵包體要再 Q 一點點，所以我可能下次點藍莓乳酪的品項，我可能不會點佛卡夏，看它有沒有其他的類型，可能像貝果就是比較 Q 的，像酸種其實我也覺得蠻適合藍莓乳酪的。回配佛卡夏，我就覺得在我的個人的感覺裡面，我就覺得稍微咬起來口感有點無聊。但它是早餐店，我們要求不要那麼高。如果純粹我個人的感覺。吃完的脆上就是大家推薦的早安美之城，平常我不會點的品項。然後吃完之後，我私心蠻喜歡它的蛋沙拉佛卡夏的，因為我覺得整體配起來口感剛剛好。上面雞鐵板麵改成烏龍麵，我覺得大家可以試試看，因為我覺得改成烏龍麵之後，它比較不入味，這點反而是加分，所以你吃起來油膩感不會到太重。其實我覺得它當中餐比較適合，但是身為一個以前就是學生時期的時候會早上吃滷肉飯跟鐵板麵的人來說，其實覺得還蠻 OK 的。下一間。嘿，我們現在到了 Q Burger。Q Burger 的話，它一樣也是掃碼點餐，鮪魚、玉米、可朗福、燒肉、乳酪、蛋吐司，後面有松露菌菇烤餅耶，因為它有松露吐司跟松露烤餅兩個可以做選擇。因為我沒有看到那個松露的烤餅，所以我們改松露吐司。但是我現在也沒看到松露吐司嘞，好像它這個餅乾下架了。這個隱藏版莫非隱藏到沒有人知道它要下架了？我問他，好，不要問他好了。然後那我就先點兩個。來了，首先來的是我們的 Q Burger 的燒肉乳酪。但首先我覺得有一個非常加分的地方是它的加蛋是加荷包蛋，因為有一些是那個散蛋嘛，它是整顆的蛋，這點我覺得蠻加分的。現在的吐司都會直接先幫你去邊的，其實我蠻喜歡吃邊的。還沒有吃到中間，但是我已經聞到燒肉的香氣了。熱騰騰的，真的冒煙。那 Q Burger 的 Q 啊，我剛剛才發現它的 Q 長得有點像一隻鳥可能是一個早起的鳥有蟲吃的概念。
它的燒肉醬有點像烤肉醬，然後因為它滷肉給的非常的多，所以那種鹹香加那個滷肉的那種奶鹹味，然後包下去，然後咬一咬之後，你覺得有點鹹，但沒關係，因為我有加蛋，就是上下都有紅包蛋，然後就把它包住，有一種是原本的味道再加成的上去的那種感覺，很棒哎，蠻好吃的。哇，絕對是他想象得出來的味道，但是我自己吃是蠻喜歡的。它讓我想到端午節大家烤肉的時候，不是會烤那個蛋，然後再加吐司嗎？有點像是那一種感覺。可是你现在在平常早餐店就可以吃到的味道。不是端午節，中秋節烤肉。中秋節烤肉，不知道大家会不会烤那个夾蛋吐司？我现在周邊的人是不太喜歡烤吐司，因為他們覺得吐司很佔位置，然後又都是澱粉。可是我很喜歡烤肉的時候烤肉，然後加吐司，我覺得那很好吃。它滷肉其實給蠻多的，不確定，因為每間分店一定不一樣。不過這間分店真好的，6張里站的饅頭店的斜對面。然後這個是鮪魚玉米可朗福，可朗福其實就是把可頌用這樣吐司壓扁，長相是比較像鬆餅一點點。哇，我沒有開麥啊！現在才有，糟糕！給大家聽可朗福的聲音有多脆。首先，它的可朗福啊，不會非常的油膩，然後咬下去的酥脆感也非常夠。不過我覺得跟我們常吃的可頌比起來，它那個奶油香氣還是少了一點點。不過因為它是早餐店的可朗福可頌，所以我覺得還算是可以接受的範圍。而且其實我覺得蠻不錯的，以這個價位來說。然後它裡面的那個鮪魚是我喜歡的那一種，就是有加美乃滋下去拌的那一種，所以你吃起來不會到太乾，配上沙拉，我覺得吃起來還蠻清爽的。因為可頌壓過的可朗福，大家可能會想象中會稍微有點油膩，但它這個就比較不會，因為內餡的關係。可是我好像會想要試試看可朗福再加其他的內餡，因為我覺得它這個載體是好吃的。而且我覺得它有一個很加分的，它的那個鮪魚雖然是拌美乃滋下去，可是它鮪魚本身的口感跟香氣還在，因為你知道有一些鮪魚沙拉有拌美乃滋，它其實你吃不到它鮪魚的口感，因為它把它用的有點泥狀了。可是這個是你還看得到鮪魚本人，然後咬起來有口感，可是又不會覺得太乾。然後再來這個是夏威夷烤餅，因為我們想點的烤餅，剛問了一下，它是季節性的。然後因為我看到它的熱門品項裡面有夏威夷烤餅，我就想說，那我們就一併來試試看。哇，番茄醬、鳳梨，然後再加上火腿。它其實吃起來有一點點像披薩這個也還不錯好不像早餐店會吃到品項，我覺得小朋友一定會超愛這個。你看它的內餡，它給的很有誠意耶，這樣70塊，我覺得蠻不錯的耶。哇，在早餐店這麼競爭嗎？我覺得這蠻厲害的啊。這完全是你想象得到的味道，你可能把它想成夏威夷披薩，但是因為我覺得在早餐店可以吃到這個味道，而且它還原度很高，裡面的料又給的很多，然後這樣才70，很划算呢。哇！因為它給的滷肉又給的完全不會小氣，然後它烤餅我覺得一定要現吃，它冷掉之後應該會比較偏軟的那一種。哇，每間早餐店的風格都好不一樣。在早餐店拍開声都會聽到別人聊天，忍不住就會
開到一半就突然安靜，然後耳朵就变很大。然后火腿给人是厚片的那一种，不是小气的。的杏仁。吃完 Q Burger， 我觉得有點出乎意料，就它給料很實在，然後口味上我覺得也還蠻不錯。以早餐店來說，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可以來吃吃看。這間 Q Burger 會是我下一次想要吃早餐的時候，一定會把它納入選項的，因為這好像，哇，這好像是我第一次吃 Q Burger 哎，哇，沒辦法。最後一間來到麥味登，麥味登的走破音，麥味登平均開店的時間開好蠻晚的耶。來到麥味登裡面了，然後一樣也是掃碼點餐。現在的科技真的是黃金泡菜炸酥餃，哦有哎，有香菜炸餃，但現在完售點不到，可惡。點心系列的話是它的薯餅蛋撻、酸菜米腸、握卷餅。確定送出訂單。其實我剛剛少點了一個，所以我們剛剛又加點了一個那個椒麻雞塊。想說也蠻多人推它椒麻雞塊的。首先我們現在吃這個薯餅蛋撻，這薯餅蛋撻已經有名到，其實我之前已經有吃過了，但因為之前是叫外送，所以不確定現場吃起來的感覺怎麼樣。哇！完全是小孩子会喜歡吃的薯餅那種澱粉的那種香味，炸物的香味，再加上蛋，這個會受歡迎，絕對就是跟薯條是一樣的概念。可是我覺得這間因為它皮炸的更酥一點，所以咬起來更香，蠻好吃的。因為我之前點外送，我有點不太懂它，可是現在吃它之後，可能因為熱的嘛，然後做的話就覺得真的有差。它不是特別的品香，可是就是很罪惡，很罪惡的東西就是好吃。來，我們的椒麻雞塊來了。它裡面其實有加起司，可是因為它可能炸得蠻酥的，所以吃起來的時候有點不太明顯。它好像可以再炸不要那麼酥，外面酥，裡面還吃得到那個薯餅的那種口感，好像會更好。吃完我們的薯餅蛋撻，完全是可以想象得到的味道，可以知道為什麼受歡迎了。這個是它的泡菜餃子，它其實還有一個香菜也非常受歡迎，可是這一間售完了，我覺得有點小可惜。裡面其實是一般豬肉，它外面這種黃金泡菜，然後你自己加上去。它的黄金泡菜不錯，有那個發酵的香氣，然後酸度跟辣度都不会到太高，蠻剛好的。豬肉餃子就是一般正常的豬肉餃子，其實蠻多汁的，就是蠻多油的，但因為搭配那個泡菜下去，你就覺得有點中和那個油膩感。炸餃子也是一定要现吃的，所以大家如果想要外送試試看的話，因為冷掉之後會比較硬一點點，然後裡面的汁可能也會乾掉。這間跟我們離的剛剛那間 Q Burger 的距離其實沒有到很遠，可是這間的中午明顯人潮就很多，我有點小意外。不過我覺得它炸餃子有一個蠻加分，是它不會到很刮嘴巴。椒麻雞塊也是很多人推薦的。我现在嘴巴其實都是那個黃金泡菜的辣，所以有點吃不太出來它的辣。可是它的那個椒麻的香氣是你現在即使感受不到辣，你鼻子就已經聞得到它的味道就會上來了。這個雞塊蠻好吃的，裡面是有汁的那一種，而且口味上夠重，你不需要加任何番茄醬或者其他。其實它泡菜餃子口味上也很重，泡菜本身味道就很重，所以其實已經有沾醬的那種概念了。它雞塊很好吃。它的椒麻雞塊是可以當下酒菜的那种鹹度跟香度，啤酒應該會很剛好。它的椒麻真的就是麻，
沒有那種在喉頭或者哪裡會辣的感覺，就是你的口腔就是麻麻。蠻多麥味登開晚上8點，大家如果想要喝啤酒的話，可以先點。可不確定外送到家味道怎麼樣，不過它現在燙燙的吃，其實蠻像居酒屋點得到的下酒菜的那種感覺。接下來這個是酸菜米腸卷餅，哇，這個跟飯糰一樣吃的會燙暈吧？它其實外皮看起來，就比較像蔥油餅。一天吃了4個品項的早餐，其實有點困。吃到米腸了，那米腸裡面是有加藜麥的，哇，它的蛋有加玉米，然後酸菜这個，它把酸菜煎在餅跟蛋之間，所以你吃的時候就把它扣掉，然后因为它可能怕你的口味上有點太負擔，裡面還加了玉米，所以你在咬的時候還有玉米那種清甜感，好像也中和掉那個口味上很重的感覺，但它還是很燙暈的組合。這個我覺得比飯糰更厲害哦，我會想睡覺的程度。它加的好像不是蔥是花椰菜嗎？對耶。它的蛋之間加的，我剛本來以為是蔥，可是吃起來味道不像。仔細一看，它裡面是加花椰菜那個花。這個組合，它煮這個很辛苦因為你又要切花椰菜，然後你在打蛋的時候，那個酸菜跟那個蛋啊，你那個順序還不能錯，然後裡面還要加玉米，然後米腸裡面還要加藜麥，好忙的一道。還不錯的，老實說，如果你會喜歡營養三明治，裡面是酸菜加香腸的，不知道大家有沒有吃過這個？因為營養三明治它其實有很多口味，喜歡那種類型的人應該會蠻喜歡這一個的。它其實蠻好吃的，我覺得。把它加進去，塞進去。吃完我們的麥味登餐點了，覺得大家好像可以試試看，這是酸菜米腸沃蛋卷餅，因為我覺得蠻酷的，然後它細節又蠻多的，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可以試試看。不過它就是屬於會燙暈的組合，我覺得它是屬於正餐，因為有時候早餐大家會想說吃個小點心，但我覺得那個卷餅已經算是一個很大的正餐的那種感覺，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可以試試看，因為我覺得細節度滿滿。椒麻雞塊我覺得味道也還不錯，就是很適合當下酒菜。其他的話像是薯餅蛋撻跟它的那個泡菜炸餃，我覺得就是炸物你想要得到的味道。不過我覺得有時候想要來點罪惡感，就也是可以試試看。好，結束。嘿，吃完了3間連鎖早餐店 Threads 上面大家推薦的餐點的，其實我平常是很喜歡嘗鮮的人，可去早餐店的時候就會有一個自己的一個固定的模式，然後點完之後吃完然後就走了，好像不太會特別想要點一些其他奇卡的。所以這次跟着網友吃呢，其實我覺得還蠻有趣的。然後首先麥味登我私心會推薦酸菜米腸，因為我覺得太特別了，就很多小細節的地方我覺得蠻可愛也蠻有趣，然後吃起來也還不錯。再來的話 Q Burger 是我覺得我們點的那幾個品項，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試看，因為我覺得以它的價位來說，它給的用料很用心，而且不會讓你覺得，因為有一些你覺得價格很划算的，可能它用料上你會覺得少了一點什麼，但它完全不會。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試看。然後美之城的話，我會推薦有蛋沙拉的，然後跟有薯泥的，這2個我都覺得蠻喜歡的。希望大家會喜歡這一集的開箱，因為我自己拍完之後覺得蠻有趣的。今天的影片就到這，大家如果有其他早餐店推薦的特殊品項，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說，我會繼續去開箱的。拜拜。搞炸啦！今嘛才中晝呢。我之前在早餐店就有人來點早餐，他說我要一杯紅茶，可以幫我加牛奶嗎？然後我說那你就點鮮奶茶。他說為什麼要加價？加個牛奶，通常應該不用加價。